真心爱上一个人就会变成神经病。当你不知道是否喜欢一个人的时候，总有一些神经质的小动作会暴露出来你喜不喜欢他。比如下面几种：一、爱一个人就会特别急迫地想彻底了解，对他什么事情都好奇，哪怕用什么牌子的洗头膏都会引起你的好奇。当你爱上一个人的时候，你就会情不自禁地好奇他的一切，想了解他的一举一动，和他相关的任何讯息，想知道他在想什么，他在做什么，甚至走到马路上遇到和他相似的一个名字、一个背影，你都不会放过。你变得神经兮兮，因为在你的心里，因为他的存在而让你整个世界都变得多姿多彩。手机一有消息通知，你就会变得格外兴奋，生怕错过他的任何一条信息，并且会在第一时间回复他的消息，然后内心小鹿乱撞，期待他和你的互动，和他不经意的身体接触，哪怕走在一起不经意的触碰了对方的小手，也会让你莫名的心跳加速，甚至呼吸急促。你总是期待着更加了解对方，傻乎乎的刻意将自己表现得更加完美。其实你只需要流露的是真实的自己就可以了。啊，每时每刻都在想着他，他的音容笑貌时刻浮现在你的眼前，吃饭的时候想到他，逛街的时候想到他，过马路的时候想到他，上厕所的时候想到他，喝水的时候想到他，不管何时何地都会想他在干什么呢？他在工作吗？他在想着谁？有没有像我一样想着我呢？也在猜测我的心思吗？他也像我一样猜测他的心吗？我想他的时候，他有没有想我呢？还是在想他的前任女朋友？看我怎么做才能让他时刻想着我。三、失眠，经常莫名其妙的想入非非，幻想着两个世界和他相处的点点滴滴，莫名的自己傻笑，甚至想到以后和他的孩子长得像谁多一点，还会时不时的触眉纠结，整个人变得神经兮兮。恋爱的人可能都是这样的，回忆着昨天的点点滴滴，幻想着明天，憧憬着未来，失眠成了家常便饭，没有爱情就没有失眠。四、独自发笑，当一个人偷偷地爱上另一个人的时候，会情不自禁地嘴角上扬，会变得开心和幸福，会憧憬想象自己和喜欢的人在一起的情景，在一起体验丰富多彩的生活，像过电影一样在你眼前浮现。即使现在还没有在一起，但是这样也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